自不怕人不怕鬼，从来说鬼是说人，你可来了。虽说书生百无一用，寒宫脱逃阴阳身，穷途羔羊命浮沉。巧言又邪人能欺，伪善岂可骗鬼神。蒲松龄有事请假了，本期纪晓岚顶班给大家讲故事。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王二喜那期过来的？大数据是了解你们的。老纪在《阅微草堂笔记》里也记录了一个同样毁三观的故事，说是顺治初年，离他老家河北献县不远的地方死了个老乡绅。这老头啊有一妻一妾，老三口过了一辈子没孩子。老头死后没几年呢，夫人和小妾也先后去世了。有天夜里，他家的一个佣人出门办事儿，回来晚了，赶上天降大雨，不得已跑到东岳庙过夜。睡着之后，他做了个梦，梦见东岳大帝和城隍爷在那审案子，被审的正是他家已故的老爷和二位奶奶。他就躲在门廊下头跟那偷听。这一听不得了，二位奶奶居然被老头玷污过，但是听到话里话外的意思，他们又被老头救过命，这瓜可有点大了。第二天他回去以后好一通的八卦，工友们都劝他那小话书你少看点，伤身体。结果有个老仆人突然闷闷闷跟他哭起来，追问之下，老仆人爆出了个惊天大瓜，他们家那二位奶奶不是女人。想听吧？点个关注给你们讲讲这事儿。老仆人几十年来是一直守口如瓶，如今改朝换代了，当事人也没了，他才敢拿出来说。一说这时间要倒回到明朝天启年间了，就是那个木匠皇帝在位的时候。那会儿大太监魏忠贤当道，期间好几个小皇子不明不白的就死了，怀了孕的嫔妃也几乎没有能顺利生产的。就有传言说魏忠贤是为了把持朝政也可能是他自己不行，看皇帝传宗接代心理扭曲，反正都是他暗中下的毒手。其中最有名的就是张玉妃一案。史料记载，玉妃性格刚烈，不肯屈从于魏忠贤，结果怀孕之后被打入了冷宫，活活饿死。临死前他挣扎着爬到门前，只喝了几口屋檐上滴下来的雨水，年仅18岁。当然也有说这玉妃是假孕，她是后宫争权以及东林党和阉党政治斗争的牺牲品，这就不细说了。反正牵连的人很多，下场也都很惨。他们老爷那会儿呢还是个小伙子呢，常年跑京城去做买卖。皇帝家的这些破事儿本来跟他是沾不上边的，但是事情就有这么凑巧。有天夜里，客房里突然溜进来俩人，一看认识，是宫里的两个小太监，一个叫福来，一个叫双桂。之前因为做买卖有过交往眼看俩人慌里慌张跟鬼一样，一打听才知道，玉妃死后跟他有关系的宫女太监都被押送到东厂秘密处死了，只有这两位侥幸逃了出来，走投无路才想起来投奔于他。当晚三个人在卧室关上门是密谈了很久，老仆人呢在外面望风，不小心听到了他们的谈话内容。两个小太监求老爷帮忙逃出京城，老爷说这可不好办呢，他们俩不男不女，说话体态太扎眼，只要一露面那马上就会被注意到，倒不如改扮女装。只是两个单身女子就这么借住在别人家也太过可疑了，还是会露馅除非演戏演全套，直接嫁给他，以夫妻身份示人，两相掩护，可保万无一失。俩小太监实在是逼得没招了，居然答应了。接下来呢，在老仆人的协助下，老爷开始了他的人体改造计划。小太监他本来就净过身，这块倒没太费功夫，给俩人打了耳朵眼儿，买来女人的衣裙首饰，学习穿戴梳妆，又托江湖人士
弄来了软骨药，泡软了双脚，给他们裹脚缠足。经过几个月的调教，2个小太监竟然摇身一变成了2个娇滴滴的美女。了结完手头的生意，老爷雇车带着2人顺利混出了城。等到家以后，对外宣称这是在京城娶的媳妇儿。2位奶奶呢，在宫里伺候过嫔妃，耳濡目染，说话仪态方面完全看不出破绽。加上这事儿也是脑洞太大了，除了你们正常人谁想得到呢？所以竟一直瞒了下来。唯独有一点，这2位奶奶从来不做针织女工，因为不会啊，但家里人不知道啊，知道是京城来的女人养尊处优，她不乐意干活罢了。按说脱离了险境可以自找出路了，但2位奶奶感激老爷救命之恩，所以自愿留在了他的身边，以女人的身份一直把他伺候走了，这才先后离世。嘘，我好像听见你们3观崩塌的动静了，别走，有后续啊。故事开头那佣人不是梦见东岳庙神鬼吗？具体怎么判的，想知道吗？当时城隍跟东岳大帝汇报的是，这老头玷污了2人，又救了2人，功过应该相抵。可东岳大帝不同意，说这俩小太监是怕死才忍辱现身的，这还算能说得过去。可那老头救他们俩，目的正是为了满足自己的欲望，打一开始就是奔着玷污2人去的，动机他就不纯，哪来的功过相抵呢？最后以花言巧语诱骗威胁小太监满足其不可告人的目的为罪名，判这个老头下阴曹受罚。这个判罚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故事，我是猫猪，更多志怪奇闻咱们下期接着谈。